交到栏杆放下，车辆都停下来等火车经过。这时栏杆升起，汽机车陆续行驶，一切看似正常，但才隔不到两秒钟，栏杆又突然放下，灰色休旅车还勉强钻得过去，但后方的小货车直接被困在平交道上，情急之下，驾驶直接把栏杆撞断。七号上午九点多，在花莲县吉安乡中山路平交道，一名小货车驾驶在平交道前等待列车经过，但正当他要起步前进时，栏杆又放了下来，驾驶只好赶紧冲过去。啊，我感觉伊行开前，大家一定行，这是一定的，啊，行就撞落来啊。哦，上山我车过往头等，我唔知啊，我嘛无法度。栏杆被撞后整个折断，没多久货车再度经过，还好货车没有卡在平交道上，否则后果不堪设想。只是平交道栏杆升起后不到两秒之后又放下，驾驶根本反应不及，更担心需要赔偿。而到底是哪个环节导致栏杆仅隔不到几秒时间升起又放下，还得等台铁人员厘清。 TVBS 新闻高志宏、邱尔刚花莲报道。请订阅、按赞、分享 TVBS News 频道，要开启小铃铛哦。还有下载 TVBS 新闻手机 APP， 随时掌握国内外大事。